一个字，赞，就是要推广来自于新竹五峰的有机农业。不过这一回要推销的主角就是这一颗颗黄澄澄的甜柿，吃在口里甜在心。新竹五峰的甜柿汁多味甜，除了直接拿来吃之外，甜柿甚至还可以制作成美味的美食料理，蒸热或者是水煮，美味佳肴，挑动味觉的渴望。县长大力促销，讲到农药大家都怕，但是呢，我们新竹县五峰乡乡长呢，每一个班里边都送到我们农委会相关单位去检验，说没有毒，品质保证。所以我们另外啊，有这么好的甜柿，那另外呢，我们准备用网络的方式，所以我们呢用行销的管道、通路的方式，慢慢的把它建立。除了透过网络行销、实体通路的开拓之外，新竹县府也以产地观光的方式推广五峰乡的甜柿。正逢五峰乡甜柿生长期，新竹县府与五峰乡公所还设计出出游五峰吃甜柿的旅游行程，就是要让民众来到五峰乡，有的吃又有的玩。记者包罗达 Q 新竹市采访报道。